五日这三天的连续假期，今仔开始哦，高工局表示今仔会是上塞车的一天。国道会早起八点，一直塞到下晡一点。本来阿准国道五号台北往宜兰雪山隧道应该上塞，也毋过目前哦是车行了真顺。 今仔国道车流量预计会有200到120台车，提醒观众朋友，明仔日后日两天下晡3点到暗时的8点，北上的方向拢有高承载的管制哦。自用车至少要坐3人以上才会使上路。天气方面哦，今仔北部跟东半部地区会有低渐的阵雨，也是雷雨。中南部的天气比较较稳定，明仔日后日两天哦，全台湾各地拢是好天，侪云的天气。这三天各地高温、高温哦，拢会是30度以上，所以观众朋友要记得多多来补充水分。